环球传播，传播主爱，点亮生命。环球传播。一整套高价值的自我教练体系，九场针对职场典型挑战的教练实战对话，助你掌握高效管理工具，运用教练心态和技能翻盘职场挑战，成为自己的职场专家。欢迎收看《职场教练一点通》。朋友，有问题找领导，这是很多职场人的习惯。但是，你有没有意识到这种习惯其实对谁都没好处？既浪费领导的时间精力，更无助于员工自身的成长，可说是两败俱伤。为什么这么说呢？下面就请爱与人教练网联合创始人玉鹏教练为我们解析示范。这是你的职场，这是我的职场，这是我们塑造生命、一起成长的地方。大家好，我是玉鹏教练。今天我们的主题是管理者如何运用提问的方式启发下属自主的解决问题。作为职员，你如何更多的能够看见自己在职场中的资源与卓越性，并从中获得更大的益处呢？那作为主管，你又如何的避免下属常常的把问题带到您的面前，过度的消耗您的时间和精力，让你感到身心疲惫呢？那在传统的管理角色，我们会遇到以下的这些限制性思维的挑战。当我们在职场当中担任领导的角色的时候，我们经常会发现下属们带着各种的问题和困惑来找我们。这些问题不仅让我们感到疲惫，还会让我们陷入一个坏的习惯，就是倾向于提供答案和指导，而不是鼓励他们自己找到解决方案。这样不仅更多的消耗了我们的时间和精力，也不能达到使下属长期有效成长的目标。相反，它会让我们的下属来依赖我们不断地提出问题，这只会让我们的工作更加的繁琐。在这样的传统思维方式下，主管很有可能已经被他们的限制性思维绑架。主管想当然地认为他们拥有比下属更多的知识和经验，从而忽视了下属的创造性，他们自己已有的资源和能力，并他们自己的解决方案，忽略了下属的实际需求和潜在能力，而把他们视为被动的问题提出者。主管会花越来越多的时间和精力去给答案和建议。今天我们通过教练的思维来开始改变。教练思维方式是一种以提问为主导的方式，它通过引导下属们思考和探索解决问题的可能性，来提高他们的自信和解决问题的能力。在这种方式下，主管不再是提供答案和指导，而是鼓励下属们主动思考，提出解决方案，并加以实施。这种方式不仅可以帮助主管们节省时间和精力，还可以促使下属们的自我成长和发展。那接下来，我们通过职场教练对话来进行体验式的学习。嗨，陆佳，听说你最近在工作上遇到一些的困难，那作为你的主管，我希望我能给你一些帮助和支持，你介意跟我详细谈谈你目前面临的情况吗？谢谢周总你的关心我最近确实遇到项目上的一些挑战，总是觉得那个工作进度赶不上，拖得我很疲惫，也不太清楚下一步该怎么做才好。我觉得我压力越来越大，效率也在下降。我去年有一段时间跟你也有类似的一些情况，我非常的理解你现在的处境。
这个处境可能让你感觉到压力山大。那你可以告诉我你做过哪些尝试吗？我试过调整我的日程计划，把最紧迫和最重要的任务呢放在前面，但是项目的整体进度的压力还是很大，我觉得力不从心。看起来你已经尽力在调整计划，但仍然感觉到这些措施还不够。那么在你看来，目前进度落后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呢？我觉得这个项目的复杂程度呢，远超过我的预期。我之前处理过类似的项目，但这个项目有很多我不熟悉的变量和约束条件，我可能对自己处理这些比较复杂的，我的处理能力有点乐观了，可能。原来如此，这个项目确实富有挑战性。那面对这么大的难题，你有什么新的想法或者尝试吗？我最近在想啊，我之前做过一个项目，可能有一些类似的地方，但需要针对这个项目的特点做一些调整，但我还不太确定这种借鉴的可行性有多大。我理解你，那你是否可以先和你曾经处理过那个项目的团队成员一起探讨一下，看看他们对这个新的方案有什么可行性的建议吗？我还没考虑这个，我一直觉得我应该先完成自己的部分，然后再交给团队来做。很好。那你觉得你的团队成员可以怎么来帮助到你呢？你提醒我想到一个好办法，我可以先和之前的团队成员探讨一下，听听他们的意见。我太专注自己的想法了，忽略了可以利用组织的资源。很开心啊，看到了这个想法对你有所启发。那除了之前的团队，你现在的团队还可以提供哪些帮助呢？您说的对，我也应该向现在的团队来寻求帮助。他们每个人其实都很有实践经验的，我们可以一起开会，集思广益，也许能够找到切实可行的方法。感谢你的分享。找现有和过去的团队成员借鉴经验是一个非常好的想法。那么在这个过程中，你对团队协作的看法又有哪些新的认识呢？通过和你的对话，我意识到我之前呢太过自我和独立，忽视了团队协作的重要性。各个成员都有不同的专长，我们应该充分利用这些资源。我明白了，要学会依靠和信任团队，大家集思广益才能产生更好的解决方案。我特别欣赏你这份反思力啊，也为你对团队协作的重要领域有这样的感悟而感到高兴。这种意识的提升也会帮助你更好的来管理团队，我相信你能够达到你的目标。我希望你知道我一直都会支持你，如果你需要任何的帮助，或者你有任何的疑问，你可以随时来找我。非常谢谢赵总。不客气。除了和团队沟通之外，那你还有哪些可以改进或提升的地方呢？您的提问呢，让我想到，除了团队协作，我个人在时间管理和自身能力的评估上也需要提高。我应该花时间去反思哪些任务呢是真正重要紧迫的，就不要轻易的来承诺那些我自己无法遵守的进度。我也要对自己的能力做更准确的判断，不要擅自去承担超出自己能力范围的工作。很好的思考，确实做好时间管理，正确的评估个人能力都是非常重要的能力。公司也有许多相关的培训课程，我建议你可以参加一些适合你的课程。那么你对自己的发展需要哪些支持呢？你的建议很好，我这周就去参加几门时间管理和项目评估方面的培训课程吧。就完成之后呢，我也许需要周总或者说一些资深的同事提供一些指导，帮我看看我学到的方法是否可行。在工作中我如果遇到问题，也及时的来请教周总。
没问题，我会全力的来支持你的学习和发展，我们可以定期的来沟通，我提供指导啊，你也可以随时到我这来反馈那个进度啊。你觉得每周我们约一次可以吗？我觉得非常感谢了，就每周如果有约一次会对我很有帮助，不仅让我可以得到您的指导呢，也提供我自己可以有持续的学习的这种动力吧。我相信通过我们大家共同的努力啊，你一定能够度过这个难关，而且那个时候呢，你会感觉你今天做出的改变，记住要乐观啊，要相信自己。你还有其他需要我提供支持的地方吗？我想目前没有了。那再次感谢周总你的倾听还有理解，你的建议和支持对我都非常重要，我会认真的去反思和努力的提高自己，有问题我及时的给你反馈。顺便问一下，你这周打算什么时候去见你的同事呢？你沟通完了的话，可以跟我说说吗？我看怎么来继续的支持你。我觉得这周四的下午在部门会议的时候，我可以跟他们聊一聊。那我就周五上午再来找你，你看你的时间可以吗？可以的，可以的。我周五上午的11点到12点是有空的，这个时间留给你。好的，谢谢周总你的时间。加油，加油，相信你自己啊！你有很多的创意和想法，一步步的来做，好好的调整一下，我相信你会越来越棒。那我们就周五再聊，祝你工作顺利。谢谢周总，周总也是工作顺利。好的，好的，再见。各位朋友，当你看完刚才的职场教练对话，您是否意识到通过这样的教练式的领导方式，可以帮助我们的主管还有下属至少获得5项成长和支持？它可以帮助我们的下属看到自己之前所做的成果，并从中获得能力和信心的提升，同时它也帮助下属看到自身的更多的资源和自身的卓越性，也帮助领导看到下属的每一个进步，以至于能够不断地去鼓励肯定下属所做的和他们的成果，也帮助下属建立责任感，承担他们自己的责任，并能及时地获得支持，在这个企业或者我们的部门团队当中也开始建立起了SEA 的企业文化，就是支持、鼓励和问责的企业文化。谢谢几位教练的解析示范。在今天的教练对话中，我们看到主管认真倾听了员工诉说的困难后，就以开放式提问引导员工反思当前状况以及可能的解决方法。在这个过程中，主管给予了员工情感支持，态度积极乐观，他还根据员工的需求主动提供后续的具体支持。显然，这种教练式管理方式能帮助员工增强解决问题的能力，也加强了上下级之间的理解与信任，有助于促进员工与组织的共同进步。节目结束前，让我们一起思考以下3个问题。1、比较传统管理与教练型管理，你认为哪种方式更适合促进员工成长和团队协作？为什么？2、你所在的团队中，管理者通常如何面对下属提出的工作挑战？从你的角度出发，你认为如何才能构建一种积极的沟通模式，以鼓励员工自主解决问题？3、你从以上教练对话中学习到哪些提问方式可以用于目前的工作生活中？好，今天的节目到这儿就结束了，感谢观看，也期待收到你的反馈与提问。如果你正面临职场挑战，渴望改变，欢迎给我们留言申请1:1的公益职场教练对话，由专业认证教练来帮助你突破当下，赢得未来。本节目由环球传播制作，我们的网址是汉语拼音环球传播.org。盼望您将节目转发出去，祝福更多家人朋友。这是你的职场，这是我的职场，这是我们塑造生命、一起成长的地方。